你消费了吗？就降级，要不交费消费？嗯，不要遇到点挫折就否定自己。小兔。 你怎么来了？你好，我是肖兔的男朋友。哎，你慢点，太快了！前慢是因为我怕你底下焦啊，你这太快了，你怕油崩。你就是我做家务工程的头号绊脚石。Come to me, listen to me. In the pouring rain, the city of fate. So if you, I miss you. I'm falling for you, just want to be with you. You're the main me. 不准光脚乱跑。还有，你还知道？ 是我。哎，好了，再也还不懂。 所以我今天要跟……如果我们一直在一起，我可能永远都不会有这种……但是大一，走那么快，谁说要去你家了？